无名大佬杀穿全场，当歌手冒充素人在街头卖唱，10块钱的设备愣是被唱出了100万音效。法国巴黎街头，身穿马面服的希琳娜一高就与街头艺人即兴演唱了一首 Someone Like You， 独特烟嗓搭配自然大方的演绎，这一刻真就感受到了他自由自在的灵魂。Sometimes it hurts instead.